一世化身为羊，吞噬血蛋进化成通天蜥，不料被血纹围攻，横尸荒野，我不甘心呐。第二世重生为小白龙，本想一雪前耻，孰料被白毛怪当成零食送入口中，天胡开局，却沦为他人嫁妆。第三世作为弱小的河马君，本来不抱希望，结果无意间吞噬象主，进化成泰坦巨人，从此称霸蛮荒。《山海经》，一个你意想不到的世界。